重生之我在商标厂画矢量图。清晨，我照常来到商标厂，坐在熟悉的工作台前，打开电脑，准备开始一天的矢量图绘制工作。然而，今天接到的任务却有些棘手，客户发来的图片模糊不清，关键细节难以辨认。面对这张图片，传统的设计方法显然难以施展。好在如今有 AI 技术助力，我借助 AI 图片修复工具上传图片，稍作等待，原本模糊的画面便焕然一新，细节丰富，画质清晰。AI 的高效让我不禁感叹，技术正深刻改变着设计行业。近来 AI 将替代设计师，导致设计师失业的言论甚嚣尘上，但在我看来，这种担忧大可不必。淘汰的并非设计师，而是那些拒绝接纳 AI、固步自封的从业者。AI 本质上只是工具，就如同画笔和绘图板一样，虽能提高效率，却无法赋予作品灵魂。设计师的价值在于独特的审美、深厚的文化底蕴，以及对客户需求的精准把握。以这次商标设计为例， AI 修复图片后，仍需我运用专业知识，将客户的品牌理念、企业文化融入其中，进行创意构思与矢量图绘制。在 AI 时代，设计师应主动拥抱新技术，将 AI 作为提升效率的得力助手，而非视其为威胁。我们要发挥创造力，在 AI 的辅助下，探索更多设计可能性，创作出更具情感温度与艺术价值的作品。只要设计师善于利用 AI， 就不会被时代的浪潮淘汰，反而能在新的机遇中书写属于自己的职业新篇章。